跑车出道至今超过20年，演唱过许多脍炙人口的经典好歌，多年来累积许多粉丝追随。他们平时除了会在 YouTube 上分享自己的歌曲，有时也会翻唱别人的歌。最近颜智玲就分享了一段以吉他自弹自唱的方式演唱南韩人气女团 New Jeans 歌曲 Ditto， 吸引大批网友前来朝圣。影片曝光后受到大批网友的好评，留言惊呼太狂了啦，我的膝盖给智玲哥不用还了，连韩文歌也可以唱得如此有自己的味道，还有人大赞专业歌手的天花板就在这里，直呼他真的是太赞啦。 I got no time to lose, no kidding